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简易小厨神 Jenna。 最近成日留在家里，是不是觉得很闷呢？今天就多同大家介绍这个小丸子曲奇烘焙包，只要网上落单就可以直送府上，让我即刻看入面有什么啦。这个小丸子曲奇烘焙套装入面有齐材料和食谱，当中还包括小丸子一家人的得意舞具，只要自备鸡蛋和牛油就可以开始制作啦。完成啦！小丸子曲奇真的很可爱啊。总括来说，这个 DIY 烘焙包的确挺方便，不用出街就有齐晒主要材料制作，很适合各位新手和懒人。而且除了小丸子之外，亦有角落生物和祖母祖母公主系列等卡通选择。如果最近在家怕闷的话，不如上网订这个卡通烘焙包回家整啦。Yoo-hoo！